就咱们这里得到的情报啊，中共研发了一种特殊的铆，这种铆呢带有寻找海底电缆信号的装置，并能确定电缆走向，然后通过船上拖拽、起锚、卡位、切割，然后分离。好，这是一个信号啊。第二个，这个研发人叫做张汝明，东海舰队的。然后嘞，中共啊出口了这玩意给俄罗斯做了实验，换回来俄罗斯的一个破冰船的发动机，破冰船发动机啊，我们就问了，说这个是不是水底机器人、水下机器人？我告诉我啊，就是水下机器人潜水深度到不了电缆的这个位置，电缆的位置一般的潜水员下不去，一般专业潜水员啊深度极限可能也就100-200米嘛，可能也就这个啊，可能300米大概。蛟龙号有个潜水艇，它那个事故频发，并且很容易被发现。我只是告诉大家啊，咱们得到的这个信息，是很隐秘的啊，他用渔船拖拽的方式把它干掉啊，是俄罗斯的渔船拖拽。当然了，没有任何证据，就跟那个北溪管道。我们说这个是啥意思？就是中共现在就是他们经常做一些这种破坏，他给你哑巴吃黄连，有苦说不出，你抓不到啊，这种手法要注意，要小心。如果把它认为这是一个海水受洋流影响被礁石切断的，北溪管道钢站这里又断裂，仅前后这么短的时间，这种概率的几率是很低的啊，很低的。这是第一啊。然后第二，这个英美啊，英国他们用什么 F-35包括军舰去布置，但是他们防不住啥？防不住普通的渔船，防不住这些啊，就是你像台湾就滚装船，一个概念。如果你知道它是用渔船、用拖拽啊这种水下的一种特殊的锚可以找到这些啊，就跟啊，如果我们不说滚装船啊，或者那个对台湾的这种封锁，或者是水上的渔船对台湾的封锁，你不对它进行定位的话，你这军舰待在那里，你傻乎乎的天天就看着中共的这个军舰过来，只盯它军舰，实际上它这些船全过来了，他们用渔船，绝对不需要用核潜艇，不需要潜艇，大家都在盯着俄罗斯潜艇的时候，就走偏了路。说白了，我就还是就破这个局，你就知道啊，接下来要盯哪些船，盯哪些渔船，你就看这些位置，哪些渔船最近在那些附近。